哦，伊这2块啊，你看。妹妹来，来，他凶人家呢。妹妹来。好。等一下。好啦，不要再叫，妹妹会生气。 掉一罐。哎呦，妈妈，好啦，好啦，不可以在我面前。好啦，哎，好啦，好啦。妈妈，妈妈，妈妈。 好啦好啦，吃了吃了，吃你自己的了，不要理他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好了没事啊，再吃一口。唔食啦。啊，生气啊！你哪无礼貌啦？妈妈妈来。大头拜拜。拜拜。老猫。老猫拜拜。 老猫，你背我。老猫，拜拜。都吃完最后一口了，还要吵。为什么要来跟我吵抢食物？为什么要来跟我们分这个？